罗志祥近年来在戏剧、音乐、主持等领域都有亮眼表现，感情生活也没有空白，与大陆网红郑妹、周扬青稳定交往中，不时会在社交网站上隔空互动。他于30日迎来38岁生日，女友也提前在 Instagram 上标记他，且虽然表面看起来是在抱怨，但其实又是一次甜蜜蜜的放闪。周扬青29日深夜在 Instagram 上抛出一张美照，他穿着蓝紫渐层的 T 恤，头上戴着一顶粉色帽子，帽子后沿还绑有带子，设计相当别致。他留言透露，其实这顶帽子更是从男友手中硬抢来的，还俏皮地说，还不舍得给我是不是？他说，你最好给我天天戴，好哦，我就证明给你看，我天天戴，天天戴，天天戴。虽然看起来像是在抱怨，但其实又是一次甩下单身狗了。另外，罗志祥在生日前一晚于广州举办《疯狂世界》演唱会，他透过经纪人表示，对于生日并没有特别的愿望，现在已经过了爱过生日的年纪，只希望家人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。